这是 David Barnes 为 LibriVox.org 提供的录音，英国伦敦2006年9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一第31首《夕次盱眙縣》，为夕次盱眙縣。落帆窦怀镇，停舫临孤驿。浩浩风起波，明明日沉细。人归山郭暗，雁下庐州白。独夜忆秦关，汀中未眠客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